看着很稳重嘛。有一点点。啊，有点老成。啊，嗯，是为什么会形成这么老成的性格？我觉得有可能是天生的。哎，问你一个事儿呗。嗯。这个要是公司员工奖发你彩票。我刚才在后台听到这个问题了，因为今年好像微博上爆出来有公司这么做了。如果是我的话，比如在年会上大家吃饭，我觉得大家图个乐，我发个两三万块钱的红包，我觉得 OK 的，给大家讨一个彩头，这是同事之间的人之常情。这是正确的嘛？嗯，对不对啊？我第一次看见一个人写工作经历的时候，是一个工作单位你填了四个。因为我毕业的时间短，而且也在不断的调岗。这样的方式挺智慧的，因为他本身只有两年的经历，然后他要把这四个格都填满，所以他就把它给撑开了，而且很清晰啊，看得到他的上升路径，对，是吧？嗯，进去之后，可能从2017年的11月开始，也在不断的晋升，也有不断的挑战在我面前。最后当了管理人员，其实很早就开始做管理了。管多少人？最多管多少人？我在华东做区域负责人的时候，最多仓位团队管100人。这么年轻管一帮人，这里面肯定有比你年纪大的。有。那咋管呢？其实挺简单的，就是专注于事就好了。平时该叫哥叫哥，该叫姐叫姐，但是事儿得做了。啊，后来干嘛要走啊？都已经做到了高层了。主观的客观原因都有，客观原因占很小的一部分，因为我的老板走了，但这个因素很小。第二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也不是物流供应链方向出身的，专科出身的，所以呢，我总觉得自己有更大的方向去选择，但是不是特别清楚往哪个方向去走，但总觉得可能要跳出来试一试。王嘉南有一句金句啊，叫做离职和结婚都需要一点冲动。你说一说你为什么会理解出这样的一句职场金句？因为其实我在便利蜂不错，而且我也很认可这家公司，我可能也认可新零售或者便利店服务，但是就是内心的一个想法不断在 push 我，总觉得要做一些事情。如果从非常理性的角度去说这件事情，可能会有这个比如说你出来两年还不如以前怎么办，那可能会对我是一种损失，但这就是点冲动吧。你这个冲动是说要在当下的一点点勇气和决心，你是指这个吗？我觉得是的。这个选手跟土磊的沟通是十分顺畅和让人舒服的，他并没有刻意的去坚持我的观点，而是顺着土磊老师的观点表达了认可和赞许，以及进一步的沟通的顺畅性。其实在这一点上，我认为他是一个沟通成本很低的人。95后的经理管理层在职场当中也算是顺风。今天到非你莫属来，你想求得的岗位上面写了好多啊，供应链、讲师、高级销售，到底是哪一个排在第一啊？可能是平行关系啊。物流供应链是我觉得我可以拿得出手吃饭的家伙，吃饭的本领。然后其他的呢，比如说培训师，因为我之前有一段经历是做培训的，我觉得我有契合的点，因为我也觉得可以转行没有问题啊。你要求薪资多少？如果是物流供应链方向的话，我要求20000。然后如果是别的岗位的话，我的期望是15000。这个我觉得从你的性格来说，你应该是属于步步为营、很有规划的人吧？我做事情是有比较强节奏感的。你今年是24，23岁多。30岁你想达成什么？有一个期望就是，财富自由这件事情我暂时不提。我觉得至少从自己的这种谋生能力、自己的财富、自己社会地位上，要体现出来说父母可以安心。看到你这个简历的时候，我就有一个特别有画面感，仿佛你在一字一笔在写，然后一遍一遍在写的时候，一遍一遍在思考。所以我不知道你生活当中会不会是常很多的时候思考多于行动。我其实行动力蛮强的，但是我在行动之前一定会想好。会想很多对吧？对，我会想得很清楚才会做。他行动力不强，他管100个人。是，我就看他这个文字的时候，我就明显的有这样的画面感。这样能讲一下你刚才说到的，你在这种管理中你有一些心得？我做管理的时候是所有东西全部透明的，除非说特别特别就是涉及商业机密都会讲，但其余的包括现有体系包括我们经营通道我都会讲得很清楚。而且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是分块去管，就是把所有人划开，我会拎出来小组长，我不管你这个人能力匹配得了匹配不了，但我就需要这么一个人，这人能帮我盯住现场，我觉得这人在这就够了，这是我的分块的。第三件事情就是我会全这个全流程跟，从这个订单开始到订单的完结到配送店到我们的后面的后端的所有反馈，我都会自己去做。
他的这个分寸感是非常强的，他的每一个表达是经过思考之后的，能够清楚的指向解决问题的，这样的人才在这个职场上是非常难得的。他这种分寸感特别好，分寸有的时候产生距离，他不会太近但也不会太远，他能够良好的保持和自己的员工之间的这种礼貌关系，所以使得别人既不仰视也不俯视，而是跟他有一种尊重的关系。你们原来的那个物流供应链是用什么管理系统？我们用ERP、WMS， 后来的 TMS 都用。那你们的那个库房管理这一块是 WMS？ 那个就是这个工资是，如果是做物流供应链的话是2万。两万？对。还能其他的是1.5万。就是这个是都可以谈，都可以谈，没有关系。那你就第一轮选择之前就问你这个底薪可不可调？那还一样的15。就是15000。对对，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流。还有12轮。对对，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火流。来，接下来进入职场情商课堂。公司一把手有事要出差，暂时由你来主管公司的一切事务。当你向资历比他老的员工布置工作的时候，他们表现出明显的抵触情绪，请问你该怎么做？我给你找一个老不讲理的啊！来，叶子龙，来，你就是那个老员工，表现出明显的抵触情绪。咱们那主管去哪儿了呀？主管啊？啊，出差。他也没交代一下，没跟我打个招呼啊？这个啊，他委托我都在这干了20年了，也没跟我说什么呀？是是是，他那两天看您忙，他委托我跟您讲有这个事儿。那你干什么呀？我就是个传话的，就是传话的。对，我有别的事儿。那他走了，这摊活谁干呀？这摊活是他安排给您的。那太不像话了，就不把我放眼里啊？工作第一。那我不干怎么办呢？解雇我。开除我吧，没关系，情绪归情绪，工作归工作。如果您确实觉得这件事情不合适的话，我觉得我建议您哈，两条路。第一条路，我们这单活无论如何，就是他跟您说你也得做，他不跟您说你也得做，所以这单活必须得要先做了。第二件事情，消化情绪这件事情，我们可以去升级处理，也可以去私下去沟通，您可以找他的 TL 去沟通，没关系的，但是活还得做呀。我觉得这小伙子太棒了。不，遇到这种矛盾的时候。他没必要跟我那么愣扛啊，其实很简单一件事，你就说他走的时候特别忙，我一会儿让他给您打个电话，或者给您发个短信，发个微信。其实我更在意的是那个人是不是直接跟我沟通。其实他刚才的回答树立了他自己的领导威信，这个小伙子已经完全把自己的领导威信树立起来了。不管你高不高兴，这活儿你得干。其实我觉得这个这样不是在激化矛盾吗？我觉得有一个非常简单的处理方法，就是他来写一份邮件给这位老员工布置一下工作，同时抄送，那就考量不出他的那个情况，这就是情商，因为完全是在工作流程内。那个是解决方案的备选，但不是最佳的方案。他能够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把自己带入到一个情境之中去，并且呢做出一个非常准确的对自己的身份的判断，这一点上来说，我觉得他不管是从事服务行业还是从事管理，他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天赋。因为这个小王他是从供应链出身，对于供应链很多时候这个一线的操作工人有的时候是要立威的。好，而且我反而觉得他在沟通方面坚持了同理心和坚持了原则，同时也树立起自己的威望，他是一个沟通能力特别良好的人。我在工作方面确实是强势的，我未必那么会照顾别人的感受。在工作场景中下来之后可以大家吃个饭喝个酒把这事聊开了，但是那个我都会去做，但是在工作场景上我还是相对工作优先然后比较强势的这种。他毕竟年轻嘛，对吧，他如果再成熟一点可能可以说得更好一些。这其实还是反映一个工作伦理的关系，但是他还年轻嘛，他做得这样已经很不错了啊。第二轮选择去过流。六盏灯，10000，运营主管，地点北京。对，地点北京。李雨欣，1.5万，什么职位？健康会给你一个商务经理的职位。给你的岗位和原来一样，是质控经理，供应链的质控经理。15000，上海。法国梦泉轻奢护肤品牌的供应链经理。我们专门从事这个人工智能教育的，然后地点呢是全国，因为我们的项目销售呢基本上是在全国各地跑。考虑一下，灭掉4盏留下2盏。
谢谢您，谢谢。不好意思，谢谢您，谢谢您。有请李雨欣、贺冬冬谈钱不伤感情。请揭晓，薪酬没有问题吧？薪酬没有问题。你可以每个人问一个问题。同样的，就是我想问一下您这块商务经理，有没记错的话，他的主要的工作范围和这个工作结构，还有上升通道以及汇报的对象。主要的工作范围呢是负责我们叫售前、售中、售后、前期、后期和这个中期的所有对接，汇报对象就是我们商务部门的商务总监。晋升通道就是商务、市场、营销，这要看，因为你年纪非常轻，观察你的这个表现，未来通道我觉得是无限往上走的。工作内容跟你之前干的其实差不太多，但是品类是专注化妆品品类，汇报直接跟我汇报。有一点必须要说一下，第一，这个男孩子其实20000是不多的。第二，你们俩15000都是一样的。我觉得这么好，可以再加点儿。而且他绝对值啊。因为孟泉做的是他之前做过的工作，在商务这儿，我觉得我对他的培养前期可能有三个月的时间都是对他我们公司在付出，所以这块我觉得附加值是非常高的。那就是不加喽。我不加。我加1000。对于我们这样的做品牌公司来说，产品供应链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这个岗是可以给到这个薪资的，而且小伙子表现得非常优秀。来，考虑一下，做出你最后的选择。考虑好了，考虑是。法国孟泉，健康有益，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我选健康有益。去吧。